大家好，我是杨美丽，我现在在左贡加油，这边是出城五公里有加油的，这边加油啊是专门的在旁边这里加油啊，他们是拿油桶加油的，我现在剩了两个油，我都不知道加几个油，应该我跟他说加三升的油吧，这边还要刷身份证啊，比较麻烦，这样加油太麻烦了。别看到这个太阳好大呀，但是特别冷，我又把我这个雨衣穿进去了，雨衣然后骑行服里面还有一个羽绒服啊，然后骑车太冷了，哇，他们几个八个在那里推车，然后跟他们聊了一会儿，他们是徒步的，一天30公里，然后也是睡帐篷，哦，休息一下出发了，太冷了。他们从大凉山走过来往西藏走，他们八个人然后推一个车，然后八个人睡一个帐篷，换着换着推，从凉山推过来的，他们完全为了信仰而走的。好累呀，哎，右手边是奇怪的山，叫克吉山，百度上面是搜不到的，这在哪，从山脚下是吧，它这中间是一个那个松树，上面就是光秃秃的，你看没有，像个屏障一样的，不让他们去山顶的前进，找不到第二座的山了，这个叫吉克山。美丽现在到邦达了，马上到巴苏县，现在已经下雨了，我不知道往前面走不走，应该准确的说是下雪了吧，你看到外面的没有，哦，手好冻啊，天哪，雪呀、啊！继续出发吧，加大了就不走了。这个是邦达公路的观景台啊，看可以看到整个邦达。现在美丽到叶拉山了，海拔4000多，他们说这是个景点，什么像大象的鼻子，有个山洞啊，现在下雪了，已经4点钟了，我准备在这里扎营了，看看有没有信号。今天一天摔了2次，路上遇到了好多骑行推车的呀，也是特别冷，虽然我一个人，但我感觉到了大家的力量，很多摩托车都给我打招呼，虽然很冷，但是我觉得特别暖和。我今天没有在邦达住，因为我想往前面赶一点，现在目前遇到下雪了，前面是72拐99拐，我可能前进不了了，然后准备在这里扎营，目前这里没有搭帐篷的，美丽要在这里搭帐篷了，女孩子在外面搭帐篷我从来都不怕，谢谢大家关注和支持，爱你们呢。